随后知道自己违背命令的诺瓦躲在施救舰上准备杀人灭口时，他的科技顾问莱葛出现了，并使用了嘴遁感化了诺瓦。最终，诺瓦与他的特务部队将以自己的方式保护自治联盟。好了，以上是诺瓦特务命令的故事内容。虽然没有牵扯到那些经典角色在大战后的后续，像是城主的雅坦尼斯，或是已经成为萨尔纳加的凯利根，还是已经销声匿迹的吉姆雷诺，这些角色都没有出现。虽然资料片的名称本身叫做诺瓦特务命令，所以根本不关他们的事。但是这一次的游戏内容已经让我看出制作团队在当时还在努力创新并新增星海争霸的故事内容。虽然不排除是在血死以前有一款一样是诺瓦为主角的游戏《星海争霸：暗影猎杀》，这款游戏在2002年宣布制作，但是在开发中出现了各种问题，因此作罢。